躲猫猫大挑战之中国玩家不当人藏法。注意看眼前变成夜壶的1号玩家，只见他径直地站在雕像的头上，然而他还嫌弃太小了，接着变成了罐子，这也不够突出，最终他也变成了雕像，直接来了个难上加难。然而等了半天也没 CT 发现，于是他又换成了前后为难，左右为难，直接把躲猫猫完成了雕像暖暖，最后还轻松赢下比赛。你有病！而要说深得合理2字精髓的，那就不得不说说这名变成外星人的2号玩家。只见他开局就喊来队友帮忙，先是跳到铁门队友身上，随后2段跳挂到了树上。好家伙，这直接是以树叶为床，白雪为被，就这样在树上睡起了大觉。而底下的几个 CT 犹豫再三过后，都不忍心打扰他休息，最后还是直接走开了。于是外星人就这样轻松地躺赢到了胜利。好家伙！同样深得合理2字精髓的，还有这名变成海浪子的3号玩家。只见他秉着越大越合理的5字真言来到了房间处，本以为他会就地隐藏，却没曾想他竟然蹦跶3两下便往半空中那么一挂，看上去也是非常的合理。就这海浪挂半空的操作，我又得高低整上2句。你是想凭借自古 CT 不抬头的千古名言来赢得比赛是吧？更离谱的是，从底下往上看，还真看不出个所以然来，那就更加别说不抬头的 CT 了。比赛开始后，进来寻找的 CT 兜兜转转也没有发现哪里不对劲，愣是没有一个抬头的。可话音刚落，就有个皮肤大佬发现这个地方有问题，结果不出意外还是出了意外，他既然抬头了，海浪也被顺势带走。